自嗨锅。你看咱们再来一盒生煎的，多香啊！刚去打球啦？今天是我打的，出来到现在第2爽，第3爽吧。第1爽我跟朋友一起打过1次球，在温州，然后还有一次在北京打的还挺爽的。你回头把那个大哥微信给我，他人真的很好，跟他打球真的很开心。就是他就很宠我，他跟我一样很爱篮球。有感觉了。奥斯卡，整盒生煎，生煎真的很好吃，你感受一下。因为是上海。你再搞一盒这个自嗨锅绝了。你天天吃一勺？每天，每一天。太香了，这个配口饭更绝。这叫主食加主食。真绝这个。太香了，这个真的。明天舞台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我们一定可以的，我们是一个精英，懂吗？拿捏了。明天让你看看全中国最好的秀，因为我们是最好的舞台，Best stage。